走进馆内，新颖的长廊搭配典雅风格的装潢，令人感到相当舒适。这家沿传三代的在地老字号餐厅，去年三月因为疫情停摆，投入升级整修，研发新菜单，终于历经近一年半时间重新营运。前身是老餐厅，已经有29年了。刚好利用这一次的疫情，跟去年的疫情的时间，我们把它做一些大改装的一个推陈啊。因为去年开始受到疫情的冲击哈。我们，那个文香阁的老板哈，就利用这段时间哈，把我们整个文香阁都重新整修哈，完毕哈啊，现在整个室内的哈，整个环境空间都美轮美奂啊，在餐饮部分哈，然后那个，那个在整个美食里面哈，他们多样化哈啊，那个价格也非常的公道合理哈。镇长大赞这家老餐厅是许多潮州人结婚聚会的绝佳场所，不仅料理美味，餐厅装潢也特别用心，尤其整修后的造景将生鲜水槽与网美空间结合，相当特别。它是很典雅的风格，然后呢，而且它外头那个水塘，然后还有一些把它里面的养殖的动物弄出来，然后除了作为欣赏也可以使用着，我觉得这一点上就是作为美观上面会很让人赏心悦目。然后近期业者也研发许多特色菜肴，如樱桃鸭三吃，以手工面皮搭配烤鸭、砂锅以及避风塘炒鸭骨组合，搭配生猛海鲜等料理，相当受到民众青睐。樱桃鸭三吃就是先鸭片，然后搭配我们的手工面皮，然后还有鸭骨、砂锅煲，还有避风塘炒鸭骨，然后还有新鲜的波士顿龙虾做清蒸的。我觉得它的烤鸭蛮新鲜的，因为它选用在地的那个鸭子，啊，加上它的那个饼皮哦，非常的 Q 弹，还有现应该说应该这个葱白和配那个真的还不错，这样吃起来真的棒。是用椒盐，然后还有薯条，然后下去炒的，就是算是第一次见到的料理。然后因为平常的话都是比较偏这种重咸的，通常都是会配海鲜或者是螃蟹之类的，然后去炒。然后可是它是用鸭子肉去炒的，然后它好像有煎过脆脆的，就是口感很好，然后肉又很嫩，我觉得很好吃。而在后疫情时代开业，防疫成趋势，因此这一年时间，业者定隔板、屏风、设置包厢空间，另外也架设酒精喷雾门，希望确保防疫无漏洞。像我有吃他们龙虾，他们龙虾是现宰的，这样，然后吃起来就很新鲜，因为海鲜最重要的就是要新鲜。啊，至于他们这里，因为现在是疫情期间，那他们防疫措施也做得很棒。老餐厅整装再出发，以一样美味的传统菜肴搭配创新料理，绝美的装潢及空间，希望继续服务潮州镇民，在一个30年，让美味持续飘香。屏东新闻不听张志豪采访报道。